文字之渊源已不可考，穷究言语之滥觞亦是罪责。但文字诞生以来，就一直沉默地记录着一切。天空、星辰、群山、飞鸟、争执、和平，各式各样的人生，无数的文字汇聚成档案，编纂成历史，尘封在岁月中。书记官收录真相，也收录真相背后的疑问。许多疑问永远不会有答案，欲答永恒之疑问，唯有永恒之沉默。